葡萄酒庄，饮酒伤肝，无饮伤心。葡萄酒偏芳，饮淡薄，酒无饮无半步，酒落肚全部数。这是台湾的语言哈。那克里特岛它产了两种产类，一种产类就是酒，就红酒哈。另外的产类就是橄榄油。橄榄油是克里特岛的特产。那我们这次去旅游的时候，就是专门去喝酒，还有去喝油哈。那有一天，那个这一天，我们到那个这个葡萄酒庄去的时候，我就会想到说，我们时常在生活里面，你讲啊，饮酒唔好，你食酒戒唔好啦，戒唔好，戒是戒戒不好嘛吼。啊，所以我就想讲，这个酒哦，这句话语言是不是该留存在里面哈？讲。无饮了伤肝，无饮伤心啦吼，啊是讲啊酒肉吼全部是吧？无饮无半步吼，这样的这个样子吼。啊，我们知道台湾，比方说我在饮酒的时候，我想到一首歌啦，饮是好，唔通饮甲人浪落，出来大细的烦恼，爱饮的红腮不如无。饮是好，真呀无沾杂的红，饮是好。这是保留语言，你那个喜好还是喜好哈？我们台语原来有喜还是喜。不敢管，花莲管给不敢管，那不敢管意思。然后他是要鼓励人家戒酒啊，慢个饮个甜甜醉哈，啊不然呢，这款无杂杂啊，你们戏你们戏，这是个趣味的歌也。但是最主要就是叫我们要戒酒哈，喝酒是一种品尝就好啊，不要喝的烂醉，喝烂醉会发生很多事情。葡萄酒庄，饮酒伤肝，无饮伤心。葡萄酒偏芳，饮淡薄；酒无饮无半步，酒落肚全部数。